各位听友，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荣誉出品的长篇修真玄幻小说《仙逆》，作者耳根，演播丸子、冯宝宝，后期制作云曼。1143集，摄神车再现。500万道剑气呼啸，遮天而动，弥漫整个莫罗大陆。即便是在大陆外的星空中啊，也可以清晰地感受到莫罗大陆上那足以毁天灭地的强大气息。更为惊人的，则是在这500万道剑气内，赫然全部都蕴含了雷火之力，更有一股战意弥漫，仿佛可以不需操控，就会去战至天地。五道封印，便有500万剑气幻化。好，那我便再助你一臂之力，让你等两把匕首，以古神之血祭炼，一举破开余下所有封印。王林眼中金光一晃，双手掐诀，猛地一点眉心，立刻其面色顿时有了红润，他全身充满生机，可破天地一切邪魔之术的古神之血，顿时被他逼出一口，运在舌尖，直接喷出，化作血雾，瞬间就包裹在那两把匕首之上。更是在他鲜血喷出的刹那，那血雾内竟然有古神虚影幻化，这古神虚影一分为二，分别融入两把匕首内。在这一瞬间呢，那两把匕首之上砰砰之声再起，却是又一次崩溃，一连崩溃了两次，轰隆隆的巨响下，弥漫在莫罗大陆上的剑气疯狂的攀升。500万、600万、700万、800万、900万，到了最后竟然在王林身体外存在了999万9999道剑气，只差一道就可崩溃天地。封印打开了7道，可惜最后2道以我的修为无法短时间破开，否则的话，看这两把匕首的样子，似乎第8道封印打开就可化作1000万，差一剑却是差距极大。王林目露沉思，隐隐透出思索之色。无妨，即便无法打开第8封印，但我也有办法获得第8封印的效果。我是古神，古神肉身，天地至强，我便是那最后一道剑。王林双目一闪，却是猛地一吸，骤然间这天地中只差一道就1000万的剑气立刻呼啸起来，竟然全部直奔王林凝聚。这一幕啊，就如同是惊吸天地，无尽的剑气瞬息融入王林身体内。那一道道剑气的融入下，王林整个人传出轰轰之声，其身体内的肃杀足以令一切看到者心神震撼。寻常的修士是无法容纳如此多的剑气，但王林身为古神却是无碍，在他的吸收下，就连他的身体在这一刻似乎都成为了银色。凝！王林一声低喝，立即融入身体内的近1000万剑气蓦然凝聚，却是从他全身各处疯狂的收缩，最终凝聚在了他右手食指之中。这两把短剑倒也奇异，随着近1000万剑气凝聚在王林右手食指，他四周的天地翻来了晴朗，那漂浮在他身前的两把匕首此刻已然变成了两道黑白之气，同时融入进了王林的手指内。两条虚幻的小路似在长丝环绕在王林食指外，卷动了风云，最终化作两个图腾印象。眼下王林的食指啊，却是足以崩溃碎裂修士，就连寻常的刺空灭法宝似乎都有所不及，若与王林食指碰撞就会崩溃瓦解。更为可怕的，则是在这食指内蕴含了雷火与战意的规则，更有王林身为古神的强悍与神通，一指出可惊鬼神。这一指就连天人衰竭的大神通者也要避退。王林目光一闪，
张口吹出一口气，落在右手食指上，把那两个小鹿图腾隐藏，更使得其手指化作寻常，看不出任何端倪。若出其不意之下，这一指剑气千万，定让那杀我之人出现纰漏。王林冷笑中抬头望着天空，目光阴沉。此地没落大陆凡人太多，一旦交战生灵涂炭，却是我辈修士之责。王林沉默中啊，站起身子，化作一道长虹直奔天空，转眼之下就以无法想象的速度遥遥地离开了没落大陆。在星空中他身影模糊，却是没用多久便在星雾内寻到了一处蛮荒大陆。目光一闪，王林直奔那蛮荒大陆而去。轰的一声啊，他双脚落在了这蛮荒大陆之上，神识强悍地散开，弥漫了整个大陆。既然逃不掉，就以此地为战场。王林选择了一处山脉中的最高峰上盘膝而坐。我与天运子魂魄融合，却是预算出了这生死危机还有七天，七天中足够我准备了。他自语中啊，右手抬起猛地一拍额头，轰的一下从王林天灵内骤然就飞出上百道乳白色的气息。这上百道乳白色的气息刚一出现，立刻就收缩化作上百个光球。天地无常，凝花百身，古之神通。随着王林的话语，那上百个光球立刻蠕动，竟然转眼之下就成为了上百个王林。这些是分身，也是分神，是王林古神第六星略有恢复后施展的古神神通。随着他双手向外一推，这上百分神立刻向着四面八方散去，冲出了这蛮荒大陆，在星空雾气内疾驰。王林双目一闭，仿若打坐入定。时间渐渐流逝，转眼两天过去，他上百分神每一个都拥有一定的古神之能，力大无穷。在这两天内，更是因为王林对于五阶星域的星图了解，散开中以极快的速度弥漫了大半个五阶星域，从各个地方生生地搬来了上百个蛮荒大陆。这上百个蛮荒大陆在星空被王林呢分身推动挪移，疯狂的来临环绕在了王林所在的蛮荒大陆四周。这一幕足以令一切五阶星域修士震惊，眼下在王林所在之地，那上百个蛮荒大陆所形成的范围竟然占据了极大的星域，远远看去好似太古星辰的一个族群部落一般。随着这些蛮荒大陆的到来，环绕着王林所在组成了一个庞大的阵法。这阵法以大陆为阵框，俨然达到了极强的程度。上百分神一一归体，王林张开双眼，双手一挥，破灭尽骤然弥漫在他四周，形成一个个符文漂浮旋转。盯着那一个个符文印记，王林脸上露出了冷笑。他双手成风，没有片刻的停顿，挥舞之下禁制不断的晃晃，渐渐弥漫了整个蛮荒大陆，更是在他的施展中疯狂的蔓延，弥漫了一处又一处蛮荒大陆，最终竟然笼罩了所有大陆，使得这上百大陆骤然就成为了一个整体。施展如此多的禁制需要耗费大量的元力，但王林修为半只脚进入碎孽，可以从天地间无穷无尽地吸收元力，更有大量的元精储存，此番毫不犹豫地拿出吸收，不惜消耗。他更是从储物空间内唤出了银衣女子，下达了施展生死禁的命令。银衣女子不假思索，立刻便施展开来，有足够的元精帮助，使得此女生死禁与王林同步，笼罩了所有大陆。若仅仅如此，倒也显现不出王林的手段。他在离开七彩界后便已然开始研究岁月经，此刻尽管还没有透彻，
但以他身为破灭境传人以及对于禁制的研究，确实也略摸索了一些。此刻施展开来，岁月镜不断的打出。在第五天时啊，岁月镜同样笼罩了所有大陆。岁月镜的威力在于时光，我有流月神通，只需逆转一下，便可短时间使得岁月镜达到了一定威力。三大禁制融合，威力惊天动地，那要杀我之人，你要杀我亡灵，即便你是三步修士，也绝非易事。我还有众多手段布下，等你到来。亡灵眼中寒光爆闪，时间呢，就如同一把悬在天空的索命之刀，正在以极快的速度向着亡灵斩下。还有两天，此刻环绕亡灵所在之地，有近百个蛮荒大陆，这些大陆彼此按照奇异的方式排列，蕴含了一股天地之力，更有规则引线。尤其是亡灵与银衣女子施展三大禁制，笼罩着近百大陆，三大禁制融合，形成了一股毁天灭地的风暴，但却没有爆发出来，而是被亡灵不断的压缩压缩再压缩，最终展现在他四周的这上百个蛮荒大陆，已然被他用三大禁制生生地炼成了一个巨大的镇之法宝。当年炎雷子借雷仙界碎片炼成通天法宝，亡灵此番呢，虽说在阵法材料上不如昔日炎雷子，但在神通上却是与之相当，甚至因三大禁制的存在，隐隐有了超过的迹象。即便是炎雷子如今与亡灵一战，也必定败落。这近百个蛮荒大陆散发出轰然之威，但在亡灵的压缩凝聚之下，却是缓缓地隐藏了起来。他并非狂妄地认为如此就可以瞒过那欲杀自己的第三步大能，而是要借这种隐藏凝聚蓄势，当蓄到一定程度后，将会展开最有力的爆发。亡灵这一生与人斗法，生死厮杀，罕有如现在这般在短时间内疯狂的准备。他每多一份准备，交战之时保命的可能就会大上一丝。此番呢，亡灵推演出是一个第三步大能要杀自己，他几乎没有任何存活的可能。若非他不是亡灵，换了任何一个修士，此刻都会心神崩溃，出现绝望，怕是很难生出任何的抵抗。毕竟似乎一切的抵抗在那第三步大能之下都是灰飞烟灭，所做再多也是无用。当亡灵身为逆修，身为王族古神，他的骄傲，他的尊严，他的逆天之意，却是绝不允许他屈服，即便是第三步大能也不行。我可以死，但却是战死，而不是屈辱任由宰杀，想要杀我必须要付出代价。王林双眼充满了血丝，连续五天的准备使得他全身战意达到了巅峰。此刻他深吸口气，盘膝中双手掐诀，向着四周猛地一挥。随着他双手挥动，一股血色狂风骤然弥漫在亡灵四周，向着外围横扫而去，呼啸之下却是在很短的时间就蔓延至一个个蛮荒大陆，最终把所有大陆全部包裹在内。这些蛮荒大陆上拥有庞大数量的凶兽，在被亡灵把这些大陆挪移而来时，并未驱赶凶兽，如此一来，这上百大陆上的凶兽数量达到了一个恐怖的数字。符族圣祖曾传授我符文之术，而后塔山也曾把他领悟的符文之术暗中告知于我。这符文以兽皮炼制，取兽全身精华而动，化作符文，行惊天动地之为。只是此术太过精骇，所需生灵极多，我本不愿使用，但眼下却是不得不用了。王林眼中红光一闪，张口便有一段极为复杂的咒语传出，这咒语化作一个个符文出现在他身体外，融入血色风暴内，瞬息间呢，就弥漫了整个
蛮荒大陆。这上百大陆上啊，一头头凶兽在那血色风暴中立刻身体颤抖，发出凄厉的惨叫，却是全身血肉急速枯萎，就连骨头也全部融化，全身精血，一切精华最终凝聚在眉心一块皮上，形成了一个血色的符文。各位听友，您刚才收听到的是喜马拉雅荣誉出品的长篇玄幻修真小说《仙逆》，作者耳根，演播丸子、冯宝宝，后期制作云曼。更多精彩有声书尽在喜马拉雅。